每天跟朋友在聊，为什么现在很多人上班都不愿意打扮呢？因为每个月领那一点钱，根本配不上一罐2000块的粉底液，只有穿最丑的衣服才配得上可怜的心思。每个人在生活中都是光鲜亮丽，但是一到上班时间，在穿搭上都做到返璞归真。后来终于理解妈妈说，旧衣服不要丢，工作可以穿。9点上班，8:50才起床。不是你一个能让自己心动的人都没有，怎么打扮？有洗脸就是对上班最大的尊重，连眼屎都是在路上抠。这就是现在的人上班不想打扮的原因。跟同事撕破脸后，上起班来更爽了。你有没有跟同事撕破脸的经验？我有，爽！我那时突然发现，跟同事撕破脸后，他反而对我更客气了。因为在职场上，最重要就三个字：我勒惊了。没在怕跟同事起冲突，没在怕主管冲扛我。这种事你越怕，他越会来，莫非定律。最后就是你气没少受，活没少干，薪水上不去，血压下不来。毕竟冲突哪有突然爆发的，都嘛积怨已久。别跟我说什么忍一时风平浪静，都嘛退一步变本加厉。所以还是那句话，遇到事情，与其内耗自己，不如发疯外耗别人。这样你会发现，领导不会再 PUA 你，同事对你更客气，不合理的活变少了，工作真的变顺很多。别人和别人撕破脸，也就这样，没事时不惹事，事来时不怕事。对人啊，不讨好不迁就，更不要惯着他。职场就像弹簧，你豁出去了，他们也就怕了。你说对吧？我什么好员工突然？哪有怎么突然离职啊？都是蓄谋已久。不去钱拿少了，就是心里受委屈了。不是因为钱少事多离家远，每个月赚的不是薪水，而是精神消耗的损失费。拿着3万的薪水，做着4万的工作，挨着4万的骂，使出一张嘴的人过的是意气风发，做得要死要活的人过的是心软如麻。好员工看不到未来，但又无力改变，累积久的失望难免会开始想摆烂。可是他们的道德感又太高了，分寸心又太强了。纠结一通，最后选择离开。关键是这种员工连离开都要离开得很体面，编织美丽的谎言，说自己因为家里有事、个人生涯规划、身体原因，但绝口不提是主管、老板管理有问题、公司制度不合理、格局不大、破事还多。为什么好员工都突然离职？哪有怎么突然离职啊？都是蓄谋已久。不去钱拿少了，就是心里受委屈了。不是因为钱少事多离家远，每个月赚的不是薪水，而是精神消耗的损失费。拿着3万的薪水，做着4万的工作，挨着4万的骂，使出一张嘴的人过的是意气风发，做得要死要活的人过的是心软如麻。好员工看不到未来，但又无力改变，累积久的失望难免会开始想摆烂。可是他们的道德感又太高了，分寸心又太强了，纠结一通，最后选择离开。关键是这种员工连离开都要离开得很体面，编织美丽的谎言，说自己因为家里有事、个人生涯规划、身体原因，但绝口不提是主管、老板管理有问题、公司制度不合理、格局不大、破事还多。我说的是你的心里话吗？是。你以前是怎么面试上美国的工作啊？他用视讯面试，美国薪水应该很高，那我如果要求个100万，应该不过分吧？他说300万，我要装镇定。哎，行啊，但是其实我的心中是，快跑我要去，我要去，我要去。过了10年回台湾，在台湾面试的时候，我就跟老板说，我月薪10万。那老板说什么？10万可不可以？还撒娇逼吧，我就抬抬抬。听说美国很容易裁员呢，台湾却是可以安逸的在一份工作。安逸才惨，月薪3万块，安逸一辈子。年薪300万，公司大裁员，我去找别的工作不就好？太安逸是老板的计谋。这个人3万块，他都不走，哎，用死他！一个好的企业，老板会想要带着员工一起成长，让他跟公司一起走上高峰。薪水高啊，要求啊，什么时候到就什么时候上班。在台湾就是这样，啊，快点，我要打卡。感觉行程很紧凑。到公司以后就是，What's up, dude? Hey, me.聊天，喝咖啡，喝完咖啡吃午餐了。一年休假可以有几天？无限。什么意思啊？你只要把工作做好，你有时间跟主管讲，你就可以休假。这么好？每次一休都是一个礼拜、两个礼拜起跳，这才叫做放假。3天放什么假？休3天，跟隔壁邻居打麻将。这么喜欢在美国上班？薪水高啊，要求啊，什么时候到就什么时候上班。在台湾就是这样，啊，快点，我要打卡。感觉行程很紧凑。到公司以后就是，What's up, dude? Hey, me. 聊天，喝咖啡，喝完咖啡吃午餐了。一年休假可以有几天？无限。什么意思啊？你只要把工作做好，你有时间跟主管讲，你就可以。
这么好。是一休都是一个礼拜、两个礼拜起跳，这才叫做放假。三天放什么假？台湾就是怕你工作做不好，美国就是怕你会工作过头生病，公司还要赔钱。要怎么样自己做一个心情调试？毕竟你是有在美国工作的人，所以回台湾要创业。美国休假制度是无限，那我们就可以从年初休到年尾。当然也是要合情合理、啊、但主要是你有这个自主权、啊、那平均可以休多久？一年休个二三十天都算合理。休假一个礼拜你都去哪里啊？去墨西哥嘛，去迪士尼住个三天，去巴黎看个铁塔，休三天跟隔壁邻居打麻将。那请病假要扣薪水吗？生病就很痛苦了还要扣薪水？在台湾有薪水给我扣一半。外国很重视诚信的问题，如果你这个人工作都可以把它做得很好，请个一个礼拜两个礼拜都没有什么问题。在台湾你很认真工作，老板我要请假，你今天给我加班。